大家好，我叫小轩。微软创办人比尔盖茨曾说过，银行业务是必要的，但银行不是，因为目前传统的银行储蓄利息低，收取高手续费，但是却提供糟糕的服务品质和很短的服务时间。跨境汇款所需要的时间还是以天或星期的单位计算，因此在未来，传统银行的各项业务逐渐被区块链银行取代，而 High Dollars 是全球第一家区块链银行，区块链银行也就是未来的趋势之一。目前很少人知道加密货币，也很少人懂 High Dollars 这个区块链银行。制作这部影片时， High Dollars 的 High 币价格是 0.26 美元左右，一旦越来越多会员加入 High Dollars 拥有 High 币， High 币的价值就会越来越高，甚至在未来一个 High 币的价值会涨到100美元。那到底有什么理由支持 High 币的价值呢？为什么小轩我认为 High 币会涨到100美元呢？好的，在我们开始今天的内容之前，老观众可以先点一个赞吗？新的观众朋友如果觉得今天的分享有帮到你的话，就一定要记得点赞，还有订阅打开小铃铛。 OK， 我们进入今天的主要内容吧。首先小轩我和大家分享 High Dollars 的基本信息。 High Dollars 是一个提供颠覆传统银行完全革新的金融服务的区块链项目，是由 Crypto.com 前市场总监 Sean Rich 和 Bitcoin.com 前行政总裁 Stephen Rust 一起创办，现在全球拥有100名员工，他们的目标是成为一个全球性的区块链银行。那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关于 High Dollars， 可以观看这个 High 币的播放列表。 OK， 那有什么理由让 High 币有价值呢？第一，特点、功能、优点和服务。我们可以通过社交通讯工具来存钱、取钱、转账、转换法币或者加密货币等等。我们可以用社交 App 如 Telegram 和 WhatsApp 来使用 High 已经开放的服务了，将来还可以用的还有 Line、 Facebook、 Messenger 等等。以后我们所需要的金融服务都可以直接通过这些通讯平台来进行了。我可以在这里输入我的朋友的电话号码或者是他在 High 钱包的昵称来转账，全球转账就好像在聊天工具中打招呼一样简单，而且转账速度是秒转的。以后我们可以在任何时间转账加密货币或者法币到任何地方，是秒到的，是免费的，并且我们可以在单一账户中存储100多种传统或者加密货币，又可以随时转换法币或者加密货币。这种创新确保了世界上大量的人口能够以最小的阻力来获得 High 的数字金融服务。小轩我明白，这个时候大家可能担心说，如果能使用通讯软体输入文字就可以转账，如此未经多重防护的交易模式，是否会让有心人士亦或是身旁家人好友很容易输入文字后即可盗取私人的加密货币？其实通讯软件也是可以加多重防护的，像是在通讯软件上设置密码。当然项目方知道大家可能会担心这个问题，所以 High Dollars 在2021年11月推出了 High App， 可以在苹果商店和谷歌商店下载，目前 High App 超过150万次下载。当然如果你不想下载 App， 我们也可以用 Web App 来使用他们的金融服务。相信在未来越来越多人认识 High， 知道 High 的好处，就会有越来越多人愿意使用 High Dollars 这个区块链银行。第二，会员福利。只要我们持有的 High 币越多，会员级别就会越高，享受的福利也就更多。如果我们存 High 币，年收益还可以高达 20%， 而且利息是每天进账到我们活期账户的。我们不仅可以获得 High 币巨大潜在上升的空间， High 的会员在项目的最后阶段可以享受 High 的生态系统发展的各种生活方式的福利，如免费数字服务、商家特惠、无费用的金融服务、旅游服务、贵宾服务以及即将上线的更多服务。要是我们在理财账户或锁仓账户里有10000个 High 币，就可以成为 High 银卡会员，可以另外享受全球1000个目的地的五星级酒店优惠。接下来 High 还会推出金卡会员以及更高的会员级别。小轩我没有看过其他的区块链项目有这样的福利，到时所有的这些福利都成熟了，相信这样的福利能够吸引非常多的用户加入 High Dollars，
这也是让 HiBee 有价值的理由之一。第三，实力雄厚的资金方。HiDollars 在2021年7月宣布与三家蓝筹基金，世界领先的创新和技术基金建立战略投资伙伴关系。第一是 HashKey 的全球投资组合，跨越区块链技术、交易平台、资本托管和流动性的项目。值得注意的投资包括 BlockFi、Polkadot 和 Nemoca Brands。第二是 Hash 是韩国规模最大的数字货币及区块链投资基金，也是不少知名区块链项目的最大投资者之一。投资组合包括对 EOS、以太坊和 Terra 的投资。第三是龙岭投资，是由著名天使投资人蔡文胜先生创办的股权投资机构，旨在帮助更多的创新创业，为科技创新创业者提供有力支持。然后在近期，李嘉诚的儿子李泽楷有份投资的 CMCC 也有参与投资在 HI， 有这些投资者的加入，因此可以相信 HI 是一个有价值和值得长期投资的项目。第四， HI 理财功能。 HI 会员可以通过数字资产理财获得年利率高达 40% 的被动收入。理财功能现在只能在 Web App 或者 HI App 打开，这里有一点大家要注意，就是每次我们打开 Web App 或者 HI App 打开，系统就会问我们要不要开启自动理财。如果我们点击启用了，系统就会自动将我们活期账户里的所有 HI 币存住90天期年化收益 25% 的理财产品。小轩，我在这里问大家，我们把钱存入银行能获得多少利息？如果 HiDollars 这个区块链银行和传统银行有一样的功能，一样的服务，可是好处是比传统的银行多很多，那么大家觉得未来是不是会有更多人愿意把钱存入 HiDollars 里呢？只是目前很少人知道区块链，很少人使用加密货币，但无可否认，区块链、加密货币是未来的趋势。一旦越来越多人接触区块链和加密货币，小轩，我认为是会有更多人选择 HiDollars 这个区块链银行的。第五，营运牌照。HI 已经制定了一个强大的框架机，以确保遵守 FATF 规定的最新全球反洗钱和反恐怖融资标准。HI 取得含金量高的营运牌照，那就是爱沙尼亚的 MTR 区块链营运牌照。有了这个 MTR 区块链营运牌照，更加适用于交易所发展，因为爱沙尼亚牌照对于区块链行业来说含金量是非常大的，这些都可以在 MTR 官网查看的。然后在12月， HiDollars 从爱沙尼亚金融情报局获得了虚拟货币服务提供商 VCSP 牌照。 VCSP 牌照允许 HI 向居住在支持地区的消费者提供加密货币钱包和兑换服务。随着加密货币监管在不同司法管辖区的不断发展， HI 正在抢先申请和获得更多牌照。以上只是 HI 已经获得或正在申请的主要司法管辖区牌照的一个事例，这些牌照是会让更多的投资者放心投资进 HiDollars， 使得 HiBee 的价值越来越高。第六，真正的 Hi 会员用户。如果你看了小轩我上个分享 HiDollars 的影片，那么大家应该都知道更新版奖励制度在3月1日开始，我们必须质押不低于100 Hi HiBee 在锁仓账户或理财账户里，才能解锁领取到的奖励 HiBee。如果还没看这部影片的话，等下影片结束后可以去了解哦。那我们大家都知道，这个更新奖励制度会让很多人退出 HiDollars， 可是这个奖励制度的更新是有必要性的，不然 HiBee 在未来可能变得毫无价值。为了 HiBee 和社区发展的最佳利益，项目方必须推动一些举措，所以就推出了这个更新版奖励制度，一来让 HiBee 在未来越来越难获得了，二来将之前零路的HI友转为真正的用户。所以从现在开始，即便是奖励账户的HI币，只有质押100HI币才能解锁奖励账户里的HI币，也意味着后期的会员只能通过购买的方式来获得HI币。另外也让更多的机构投资者放心把钱投资进来，这样HI才会有良性的发展，HI币的价值自然也会提高。第七，满足条件才能持续每天领取HI币奖励。首先小轩，我要跟大家说声抱歉，因为在上一部 HI 的影片里我忽略了这个部分，
那么从3月1日开始，如果我们要持续每天领取 HiB 奖励，就必须满足这三个条件。第一，每7天内至少推荐一位朋友加入 HiB， 这个是持续要求的条件，就是说从3月1日开始，7天之内我们如果没有至少推荐一位朋友加入 HiB， 那么从3月8日开始就不能回答问题领奖励的 HiB 了，直到我们下一次推荐一位朋友加入 HiB。比如说在7天后，你在3月15日有推荐到一位朋友加入 HiB， 7天之内直到3月21日你又可以继续领奖励了。第二，由于有些HiB友想要获得更多HiB奖励，所以一些人可能会创建机器人账号以获得更多HiB奖励，因此 HiDollars 要求我们在加入HiB的14天内完成身份验证 KYC， 这是一次性要求。其实从HiB创立的第一天起，身份验证就已经是奖励解锁的标准条件，只是之前并没有限制会员什么时候必须完成 KYC 而已。如果你还没完成 KYC， 又或者不明白什么是 KYC， 影片结束后可以观看这部影片了解更多，并且和我一步一步完成 KYC 哦。第三，在加入 HiB 的30天之内存入加密货币的币值或购买 HiB 的金额不少于25美元，这是一次性的要求。所以说我们如果要免费领取 HiB， 就只能质押100 HiB 先才能领取，这就意味着 HiB 会越来越难获得，从而使得 HiB 的价值提升。第八， Visa 借记卡。 HiDollars 在2022年的第二季度推出 Visa 借记卡。 Visa 借记卡可以在任何接受该卡支付的场所进行消费，包括线上和线下。HiB 借记卡的功能是直接整合到移动钱包，就好像 Apple Pay、 Samsung Pay 或者 Google Pay。 HiB 的多币种支持使得传统货币和数字货币都可以在任何地方消费，因此我们可以选择用 HiB 或者其他的加密货币来支付。我们都明白银行卡交易对商户来说是昂贵的，其费用平均高达 3%， 而 HiDollars 的 Visa 借记卡是没有任何附加费用和换汇费用的。那么这个借记卡部分的详情还是要等官方宣布。小轩，我相信这个功能推出后会吸引更多用户加入。第九， HiB 超级应用程式。 HiB 超级应用程式总结为是支付宝、PayPal、腾讯等类型应用程式一体化的进化版本。这个 HiB 超级应用程式包含了不同的功能和服务。在接下来的18个月里，项目方计划为我们会员提供以下全套服务，如加密货币衍生品交易。 HiB 还将为会员提供永续合约交易，提供高达1000倍的杠杆，会员可以就他们看跌的相关加密货币建立空头头寸，每个账户将有一个统一保证金钱包，作为所有现货和期货交易的全仓保证金，以及外汇及证券投资等等的功能。如果 HiB 超级应用程式能够同时拥有所有的这些服务和功能，那么 HiB 超级应用程式真的很强大，会吸引更多用户使用 HiB 这个平台。第十， HiB 公链 HIP。 要是 HiB 公链推出之后，在 HiB 的原生代币 HiB 的支持下， HiB 公链将以闪电般的交易速度和零费用为世界各地的会员提供全球支付服务，使用智能合约和最新的区块链技术功能来推动 HiB 生态系统的发展。相信当 HiB 公链即将推出时或推出后， HiB 的价值就会越来越高。好的，那么现在小轩我来和大家分享我的观点。虽然有很多人说 HiDollars 是资金盘，说项目方会跑路的，小轩我选择相信项目方投资购买 HiB， 是因为我从去年看到现在项目方已经完成的事，也看见项目方一路以来都有在认真和努力做事。而且我个人认为 HiB 的价值创造比很多的虚拟货币还要高， HiB 是一难得的好项目，成长空间也很大，以后所有的功能都开发出来就会更好用了。小轩我现在只投资低于50美元，购买200 HiB 来质押就可以解锁完所有领到的奖励币了。而且如果在未来一个 HiB 的价格涨到了100美元，那就是说每一天我们用10秒的时间点一个按钮回答一个简单的问题就可以赚100美元了。说了那么多，如果你还是不看好 HiDollars 这个项目，
小轩，我还是希望大家可以继续零撸和观察先，再做好研究决定要不要质押100HB。当然，小轩我也有可能是错的，但是小轩我选择相信 High Dollars。好的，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影片有帮到你的话，能不能点一个赞？小轩我在此谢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拜拜。